小风扇还蛮厉害的，昨天在夜市买的。昨天去夜市了？去了什么夜市啊？就一个夜市。他还说开通宵的，开什么通宵啊？到十一点他全部打烊了。还好买到一个小风扇。小风扇啊？你有没有打听到有谁来参加节目啊？我只知道张丽。还有谁啊？导演组都不说。对啊，他要保持神秘。这节目是粉红泡泡的哦，好，我感受一下嘛。交友真不容易啊，我来是吃瓜的，只想吃人家的瓜，没想自己把自己搭进去。我一直以为你不是那种俗气的弟弟，没想到你还有这种癖好啊。那么先教我一声姐姐。我听听了，那我多叫你几声哥哥。周姐姐，真乖。你是演什么？这个是姐姐，姐姐，你刚刚是说这个很甜，你看到了是不是？这样甜。你刚刚说啊，原来这个剧是吴磊的，是吴磊演的。哇，你看眼睛星星了。哇，很喜欢吴磊。吴磊怎么不来？你问他。吴磊怎么不来啊？你刚刚一拿着那个剧本一进来的时候，嘴角就是上扬吗？上扬的，很甜啊，这样。开花开花开蝴蝶，开蝴蝶开了几只蝴蝶，好突然。抓蝴蝶抓蝴蝶抓蝴蝶，抓了几只。好，这个谜底留给大家猜一猜。好了，休息吧，拜拜。宝物是哪里啊？宝物就是你们住的地方。我忍不住拿手机出来要拍你，太可爱了。几点钟起来的？七点。现在几点？三点了。我中医叫我早点睡。我就教你模仿韩秀草，模仿的特别好。我要模仿人，然后碰你，你先是展开的。笑死了！你今天是主打一个什么？主打一个怕没得吃，一看到食物就往嘴里塞。是为什么呢？好饿。昨天主打一个饿。主打一个饿，纸巾也没有啦，煲仔饭的酱油也没有啦，饿到不行。结果晚上夜宵。我整盒米粉吃光了。那个时候是晚上三点半，晚上还跑起来去几个凤梨酥。今天早上吃一个荞麦面，回去吃个泡面，再吃了两个凤梨酥。有点东西，有点东西。待会儿等到了拍摄的地方再给你点外卖。我晕倒，我昨天有点感觉到。因为昨天超长待机，真的太久了。对，太久了。我们要去房间。今天你们要去干嘛？我们要出去玩。真的出去玩了？真的要玩。你一定会开心的。今天看看他们能不能逗你开心。幼稚。这个是张长姐给的零食，好好吃的。嗯，真的好好吃，酸酸甜甜的，特别好吃，太好吃了。忍不住在摇摆。娇娇，你今天是要演什么？长月烬明。多久没有演古装了？上一次演古装是我胖的时候，我后悔了。这次好好演，这次好好演，好好演。嗯。哎，你放心，从今以后我都会陪在你身边。你要赶我走，没门儿。标准，露八颗牙齿。我不用了手机了。KPI 呀、啊。今年的达成，拍完的照片发给我啊！哦，换了新手机，应广大人民群众的要求。那我还是不会分享。可以，好，接着拍。